它开始于一阵咳嗽或喘息，不久你觉得胸口紧，呼吸快而浅，你感到气短，这些都是哮喘的典型症状。全世界有超过3亿人患有哮喘病，每年约25万人因此丧生。为什么人们会患上哮喘？它又为何如此致命？哮喘影响人们的呼吸系统，尤其是小的气道，例如支气管和细支气管。这些气道内部分布着一层黏膜，黏膜被一层平滑肌所包裹。哮喘患者的气道会慢性发炎，这使得他们对于某些诱因高度敏感。这些诱因包括香烟、花粉、灰尘、香水、体育锻炼、寒冷天气、压力，甚至是普通感冒。当哮喘患者暴露于这些诱因，哮喘病就会发作。这些日常因素如何导致哮喘病发作呢？当哮喘病人暴露于这些诱因时，肺里包裹气道的一圈平滑肌就会收缩，变得更加狭窄。同时，诱因会加剧炎症，使气道黏膜变得更加肿胀，分泌更多粘液。在通常情况下，粘液可以捕捉和清除小颗粒，例如花粉和灰尘。但是哮喘发作时，它会堵住狭窄的气道，使呼吸变得更加困难。这就导致了哮喘发作时的症状：平滑肌收缩带来胸口紧张的感觉，过量的粘液和恶化的炎症导致咳嗽。喘息声是哪里来的？是由于气道收缩，空气经过狭窄空间发出哨音。这些症状会使人喘不上气。但与直觉相反，哮喘发作时，炎症会让呼气变得比吸气更加困难。之后，肺里的空气会过量，称为过度充气。肺里的大量空气会迫使身体更努力地进行排气，这导致运输到身体各器官和组织的氧气减少。有时严重哮喘在不及时医治的情况下，身体就会无法继续维持，最终会导致缺氧死亡。哮喘病人该如何预防令人不适且有潜在生命威胁的病情发作呢？方法之一是减少接触诱因。很遗憾，我们生活的世界无法预知，接触诱因与否并不总是可控的。这时就需要吸入器了，它也是治疗哮喘的主要方法。这种药物帮助哮喘病人控制和预防病症发作。吸入器通过液体喷雾或是细密的粉末将药物运送到出现问题的气道，从源头上解决问题。吸入器有2种，一种是平缓性药物，它可以直接缓解症状，并含有贝塔受体激动剂。贝塔受体激动剂可以使紧张的肌肉放松，使气道更加通畅，更多的空气可以出入肺部。另一种吸入器则是预防性药物，可以达到长期治疗哮喘病的作用。通常包含糖皮质激素。糖皮质激素可以减轻气道的敏感性和炎症，从而使哮喘病症得到控制。这在预防慢性炎症带来的长期伤害方面也有重要作用。因为慢性炎症会损伤气道，吸入器很有效，已经帮助很多人更好地生活。虽然我们花费了很长时间改进哮喘病的诊断和治疗，但仍不能确定明确的病因。目前我们已知基因和环境因素共同导致这种疾病，并且在幼儿早期就会有潜在影响。最近的研究发现了哮喘病和贫穷的关联，其原因可能在于对污染物和环境刺激物的过量接触，以及难以获取医疗救治。随着我们对哮喘病的理解加深，我们可以找到让气道健康和舒适的更好方式。观看这些视频，不断拓宽你的思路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学习新事物的机会。